肉肉早，小熊早。爸爸今天要讲的故事是鹦鹉，还有hamster，是一种小老鼠的故事。有一天早上，哥哥先起来，然后他听到有啾啾啾啾啾啾的声音，有叽叽叽叽叽叽的声音，听起来好像音乐。然后他就赶快去把妹妹叫起来，妹妹，你有听到音乐吗？然后妹妹说：“我们赶快去看。”原来呢，吱吱吱吱，吱吱吱的声音，就是鹦鹉还有小老鼠 hamster 的声音。原来呢，这个小老鼠 hamster 还有鹦鹉，他们正在跳舞呢。然后爸爸就开灯进来，看到哥哥还有妹妹，就问他们：“你们怎么不回去睡觉？这么早，赶快回去睡吧。”小朋友说：“鹦鹉还有 hamster 在跳舞诶，可是呢，鹦鹉回去它的笼子，小老鼠 hamster 也回去它的笼子吃东西了。可是呢，只有小朋友们知道真正发生的事情哦，就是秘密。故事就结束了。